会搬给我。那个是来临农场子半年都这样忙的。你讲轮到2人去到大屏风水，实在浪费，养不教，父吃过。上个节养不教，父吃过，我分听懂了，这是养不教，父吃过。养不教，父吃过，是讲你到一种奢侈的生活在继续下去。别人讲一讲的，你分解要开。所以硬今年还要弄一张电风扇不对，晓得？那何况还它充电的，电风凉的，然后还得为它做嘞。阿看见，那张你啥名字？还是没看。经过蓝绿反复计算，一张电风扇立即得用满19年07个半海里，本身生出来的。你收个辰光也吃烂醉。东奔脱开，不吃烂醉收得这个。费分用满搿点辰光坏脱哪办？人生侪是一场赌博。哦，斗着开始。那个人已经在个中饭，上海拉面。哟，哪能方便面吃？你今朝不是来和面的吗？现搿为生年三饭，来当到兰娘间几十岁呀？埃个是现成的鉴定，辣海到兰娘第3只水回分精华出来做事，再先烧烧。哎呀，那埃个面也要和个？哎，埃个不是来三娘当中的方便面啊。隔壁人拉蒸啥个家？香肠三嘛。一讲一锅冷水个家。你当心个碗翻翻脱子哦。真海闹，上点个来着。风水拉面啊。你拌呢？你个拌不好呢？我已经辣拌，你翻翻呢？我肚上跟痒得嘞。2份鸡腿蛮结棍。本来2份鸡腿得嘞，本来一面吃脱只1份子，所以今朝你才2个人吃面，但是伊边吃烂只有。哎，我有半手鸡嘞。那么收出来个电风扇搿边，我来鸡来嘞。但是搿边鸡腿吃得搿手，搿点电费差。不，一点像肉蛮多的。哎。我买一个馄饨，拿好不弄拖个进。黑皮馄饨，你三啥物事？三。我只吃过白皮馄饨。三嘞，馄饨一样，它在快点下呢。三侬吃中饭个事体晓得，一年到要拍搿只手机。那个那没鱼个叫。黑皮馄饨本来侪是不来干皮的。再来2根葱大的。哎，滚滚来。滚子。侬老米你滚滚来。哎呦，痒疼！哎呦，不来，我直接招了。哎呦！那你阿妹一只帮我去，直接招一勺子，快点。哎，那个得来着。那天实在热了。哎呦！黑皮馄饨，山海子，香肠3毛，真海子。3毛来着，3来呀！侬哪3来啊？搿个面侬吃得惯啊，方便熟人冷面，啊，难吃个甜的啦。你是帮我吃，不是我，你吃得了，上下来个才是。我吃黑皮馄饨。娘带别了，侪是皮子硬嘛的。再来2个面呢？那个面哟。啊，你上次写得个哪暧昧啊？你也真蛮忙一个面。真蛮忙的。你真蛮忙一个面我，忙。不来。糯米3毛，切脱1只。那个3毛还值呢。香肠3毛。粗粮馄饨。我现在你上去吃馄饨，你上次又开一个面，还想打馄饨到去？啊是那个面，忙得出去。吃一个面，我要准备搿种2升的矿泉水。我来试看。那个面哪湿个啦？这个柿子分少。你别这样讲，人家商家要讲你，你这样讲海吃，眼里不去掏2讲海吃，还是快点。